拍照。别讲话，就这样。拍照，爸爸拍照。风筝以后哈，呀，好漂亮哦！哦，走了，嗨，你们跟爸爸嗨。走了，安尼走，嗨。走，啊，应该赶这边了。在。哦。你赶唔去吧？哦。咦？啊，这没。比较有植物在这，还有个植化水就比较严定点，还有包给多好啊，多水啊。啊，注意一下，绿灯就要走了哈，绿灯就要进去了。绿灯哦，绿灯就要走了啊。爸爸今天有教你哦，走路要靠右边哦。来，阿公哥，来，我这边。两个小朋友现在在机场哦，出生到现在第一次来机场。交代。按。开不开心？开心，开心。跟爸爸。阿珍开不开心？第一次来机场。爸爸叫你。开不开心？看爸爸在这边。哦，差不多可以从hier了掉了。公家呢？还有一个，没知道。哦，那有人讲了，光都没好叫。哦。啊，不行不行，来，吃给妈妈看。我们在飞机场野餐呢。把它照相啊！嘿嘿嘿嘿嘿，啊，好厉害哦！看飞机，看飞机，飞机。哦，地方飞机好多哦。这台要出去啊？会加油那个。伊是要去飞哦？要去飞啊？哪有人？有啊，有人啊，拢去啊。你看飞机要飞了，飞机。哎呦！哎呦！你看，哎呦！来了！大声哦！哎呦，来了！你看飞机来了。有没有听到？雨有没有听到？那边有没有听到？飞机跑来啊！飞机来了，那谁啊？哭啊没有？跑到我等着，拜托你。来了！你看那个什么？还是要冲啊！拜拜。慢慢，你看。哦，拜拜，跟你们去拜拜。起飞了！哦，飞起来了！飞机我，就换飞机。爸爸。哎，好了。哦，回家喽。回家，李晨晨。啊？看你能不能抓到我。你看了怎么走？哎呀，过来的波山飞机啊！哇塞，你们在猫咪这里呀？小猫咪怎么叫？喵！
喵喵喵喵。喵。两个，你们在日本吗？爸爸，哟哟，咦，好，走了。